迎收看台湾技术部，我是王佳川。这礼拜古历来到三月份，俗语讲三月小妈祖，四月阎王爷。这个时阵是咱台湾民间信仰有真侪庙会真闹热的一个季节。讲到闹热，乡亲应该拢看过一种人数真侪的顶头，就是宋江灯。咱的祖先移民到台湾，早期砖头大部分爱靠家己保护。宋江灯就是当初时砖头的军队，是有能力对抗土匪，也是来侵犯的族群。所以伫个庙会内底，因卖表演武术，扮演保护神明的角色。但传到即马，有办法参加的人愈来愈少。宋江灯已经有人数倒袂济，甚至伫个地方直接停办的情形。咱对吴友莹、李嘉欣的镜头来关心台湾武阵的传承。我大啊啦，你即面啊，你要牵这少年的，少年也无半个人要去落啊啦。将一条一条的一条外搬上大货车，摆好势，车顶嘛插上旗仔。头十八点过，台南十三丁庆行宫的宋江殿官非常的无闲。检查兵器是每一个宋江殿官出庭进前一定要做的基本动作，确定一切拢无问题，殿官伫庙宇头前集合。锣鼓声响起，宋江殿官举悬因的兵器，喝三声，开始出庭的仪式。丁官手举兵器坐上因的战车，庆兴宫宋江殿是鹿耳门天后宫2021新丑年大江迎新节的开路前锋官。经过半年的训练，即马已经练成，要出庭到鹿耳门天后宫表演。啊，阮就是去祭奠的主办庙宇遐，吼、哦，甲因的主神呢。报道，哦，啊，然后呢，做一间砖头的恩人，给主神看，哦，算是一种资格考试啊。精彩的武打表演吸引真侪民众参观。庆兴宫宋江殿成立十二年，头一届出庭表演都是2011年替鹿耳门天后宫担任驾前前锋官。经过十年再度参加迎神祭典，所获创立时期的元老殿官施宗成真感慨。早前有做位参与的殿官，有的慢慢啊，是因为工作上，甚至是年龄，还是种种的原因，造成伊有可能参加一道两道以后。伊就无阁参与啊，有足侪种原因，足侪种原因造成队员的流失的这个情形哦，介严重。施宗成讲，过去大概有三分之二的殿官是本庄的居民，但是即马40到50人的宋江殿当中，本庄的殿官敢那剩五个。伊烦恼殿头的消息，所以带后生做花灯。讲好有一个正常的参与这个传统的活动，啊，顺续练身体、健身，这嘛这拢是一种原因安尼。对啊，所以我希望伊来参与。练宋江殿有强身健体效用，但训练表演的过程拢需要大量的体力。年岁较大的殿官，就算有心想要继续参加，也受到限制。需要体力的物件哦。年龄是袂当骗人的，所以我嘛是尽我家己的能力，会当练到几岁，我就尽量参与到几岁安尼。为着让宋江殿继续跳落去，宫庙殿头想出真侪办法。有的所在成立武馆，一方面栽培庄内的囡仔，另外一方面嘛甲殿官之间靠甲搁较安。嘛有的所在靠交陪关系吊人，像是中港啊这对兄弟啊，就是外庄宫庙来支援的。我感觉讲，这是大家互相斗相共安尼啊，因为即马要跳上岗的人真正上过少啊，总是希望讲有一寡较少年的囡仔，
要来学，我拢做欢迎。社志中因砖头的送工店，嘛甲十三店拄着同款的问题。阮本砖嘛是啊，所以讲嘛是就是有迄种其他像十三店因遐的师兄来斗支援，啊无外口遐一挂武馆的人来斗支援阮。像阮十三店，其实就是甲中港因为安尼吼，所以人吼，互相交流的非常频繁啦。啊，讲开这两种是交杯砖啦。哦，庙是高规的。运用高规关系互相支援，是台南顶头片面诊所报告发展出来的合作方式。但若拄着两边制定活动时间相同，这种调度方式就会产生问题。本来是互相支援的，怎啊变互相抢人？嘿，我那有。哦，啊，所以就地书讲哦，有诶阵头可能就因为安尼，因为人无够，都暂停，无要参与。这已经有阵头决定好啊。宋江镇人员不足的现象，不止发生伫台南。被列作国家无形文化资产的屏东东港仰王平安祭典，因的顶头嘛是减少。那就是这个我伫第三个，因为我排伫头前面啊。大潭保安宫女子宋江镇，民国52年成立，是全台湾头一支女宋江镇。过去嘛真常参加东港仰王祭典，在大部分拢是查甫人的顶头表演当中特别显目。63岁邓女士都是过去的顶官之一。阮都已经拢知影时间啊，差不多几点啊？迄拍鼓的，伊就出来弄鼓声，阮听到，阮都拢会出来啊。顶官大部分是厝边头辈，因为需要体力，拢是少年查囡仔较济。像邓女士，都是为20几岁开始练。不过，伫顶官渐渐啊大汉过安，人是愈来愈歹考。迄个年轻的时代，有诶，家去外围，你都无法多好去叫啊。那是阮拢工伫本庄个，毋知有法多。你若有像咧远处个，你要得找，你都无当找啊。固定员计案，阁无新人愿意承接。大潭女子宋江镇渐渐啊稀微。邓女士最后一届出镇是民国85年参加东港仰王祭典。这几年，宋江镇老辈定员虽然想要复兴女子宋江镇，但是人数一直斗袂齐，只好放弃。失传啊！足可惜，足可惜嘛，无法度。高雄大分区人口仅仅15000人，有18镇宋江镇。政府和民间宗庙合作，为民国90年开始举办高雄大分宋江镇大赛，希望带动观光，也将宋江镇推广出去，让更多人参加。冠军旗代表宋江镇文化的传承，及各镇头表演的时代创新。副将哈，这促进哦，这宋江的口音。相当的文化交流，阮这是一个非常优良的传统啦。啊，关键话哦，就是哦，建议咱互相讲，安尼好唔好？安尼，啊，从拄啊开始就是唔停歇的。内门宋江镇大赛参加人数拢有100人，但内门的宋江镇人数却一直变少。伊哦，大专生哦，伊哦不断哦，伊一年到四年，就4天的时间尔。啊，时间也完了，伊离开了学校，离开了学校就离开了伊的顶头。过去大文宋江镇大赛，徛伫创新传承的角度，参加比赛的对象一般是高中和大专以后，但有的学校将心力放伫参与比赛，真少进入庙会祭典。为着更较好地保存这项文化，主办单位伫今年嘛决定要开放社会组，让全国顶头有一个互相观摩的平台。
着下课讲一声，台南嘉义区主龙国小的这群囡仔，赶紧冲入去器材室，摕因家己的兵器，准备要进行拜五因上喜欢的宋江镇练习。除了高雄以外，台南被称作众神之都，似乎也有不少的培育计划，希望让国小的囡仔会使接受到传统民俗的水。这群国小的囡仔兄、囡仔姊，连宋江的阵势一点啊嘛不输乎大人。自良国小的宋江镇是台南文化局艺展培育计划的成员，已经成立八年。每一个成员拢经过学校老师郭伟弟和外口请的教练颜大业的指导。行外口的，哎，顺这个鱼行，顺这个鱼行。走。目前主龙国小的宋江镇总共有54个人，分作两镇。在各地不断传出连宋江的人数减少的消息，学校的定员却一直增加。除了家长支持以外，学校也做了很多打拼。像我去参加嘉义乡，也是讲我去参加东山的也不错。我拢是把它当作是一个乡土课程，一个校定课程。是要给囡仔啊，跟咱家长带因做伙来去熟悉咱台湾这块土地的文化。颜教练除了指导主龙国小以外，嘛伫真济学校训练学生。伊讲，毋是每一间学校拢会使像主龙国小运作甲遐尼啊顺利。啊，鼓落去，鼓落去。哦，像我教的所在，拢是一挂较偏远的小学校，哦，人无够充足。过来就是爱有心的，啊，像这个伟志老师安尼，有心想要带这个团队的老师。过来就是学校，啊，有人愿意要写计划，争取经费。问题是等长大，又要隔好久哎，最起码隔五六年。那、啊、长的话，可能等到他大学毕业、研究所读完也十多年了，他还会再回来跳正头吗？不见得。早子我的代志，我相信是这个国安问题，哦啊、所以不是单单去面临这个问题呢、啊，所以其实我只会当讲尽力去做，吼、哦，到尾啊真正无倒去，这个物件面临断炊还是断食的问题的时阵，至少我会留下文字的记录，留下影像的记录，以后是不是有机会会当过去给复原？实际上政府的这个帮助足少的吼。尤其是地方政府真侪拢希望要办这个大型的活动吼，伊可能去申请着这个中央吼，可能有艺展的这个经费，但是呢，伊甘愿要办这种文化节。学者批评，艺文教育奖金和无形文化资产是目前政府伫进行顶头文化保存主要的两大政策。但艺文教育拄着囡仔减少的问题，无形文化资产的推行政策顶面嘛有真侪限制，互文化传承搁较困难。宋江镇的部分差不多有九团左右吼，比如讲这个屏东啊、台南拢看会到这个宋江镇吼，顶着做无形文化资产吼。啊，你若是无这个无形文化资产的成分，你就无法度申请经费来做传承。文资局保存的只有被登录做无形文化资产成分的顶头。学者认为，台湾各地有真侪优秀的顶头，政府应该有统一的媒合平台，将保存到来顶头的经验分享，并帮助拄着困难的顶头。即摆上欠缺的就是针对顶头这件代志。并无一个比较较强的吼，也是讲统合力较强的一个机制，所以这就是咱即摆顶头文化当着上大的问题，吼，啊嘛是未来政府可以去做的工课。组织顶头上一开始的目的，是为着参与当地祭典，是对人民诚心的表现。但社会变迁、人心观念的改变，参加顶头的人是愈来愈少。加上职业顶头的出现，更加冲击到砖头的顶头。大家都不知道顶头传承这条路到底会使阁行偌久？每一个有参与的、有参与到的这基佬老大吼，拢有同款的心声啦。就是
咱就尽量想办法，吼，即阵维持落去。啊，要断，至少唔通断伫我的手。